变音。我们今天要谈的这个单元，我说变音是最难改的一篇，我说也最难写的就是这一篇。它整个原始点的诊疗体系，也就是在这一篇要谈进。那所以我们把这一篇来跟大家来分享一下，也帮大家做一些解说。我看要谈这一篇，先放那个。疾病由来图。好，大家还记得昨天在论果的时候有提到这一个疾病由来图吧？疾病跟衰老的分别。昨天几乎花了一整天都在谈这个。好，那这个疾病跟衰老都是因为体相跟热能不足引起。热能不足会影响体相，体相严重就会造成疾病跟衰老。那体相又分他畜体相跟本畜体相，他畜体相就是按了有效，我们说称为他畜；按了没有效，叫做什么？本畜体相，有没有？那疾病的症跟状必属本畜体相，有没有？那症分三种：症的不适感、功能混乱，还有一个症的体力虚弱。那症的体力虚弱也是多属本畜体相哦，所以本畜体相，它靠按推是不会好的。我们昨天有讲，一定要靠什么？内外热源，也就是改善热能不足来修复本畜体相，才有办法。那他畜体相一定要靠按推原始痛点来解决，也就是他畜体相所致的症的不适感，如果以针灸就是针刺穴位找开关，那原始点也是。所以从这一张图表，我们已经可以看清楚了，原来体相才会造成疾病的症状，热能不会直接，它是间接的，它是影响体相之后才造成症跟状，它们彼此间有这样的关系。然后体相出现问题产生症状之后，我们身体的热能会自动去修复它。我们昨天也提到，身体本来就有自愈力跟修复力，所以当你一有体相，它耗掉的热能会比平常还要多，所以这时候你按完原始痛点之后，还要怎么样？温敷喝姜汤，道理就在这里。然后越重病的人，他补充热能就要更足，所以从这个图就可以看清楚，体相会不会影响热能不足。会不会？会，一定会，因为它要修复。那同样热能不够的时候，会不会影响体相？也会，因为一寒凉，有时候体相就加重，然后就产生症状。所以为什么有些人风一吹就头痛啊？一疲倦，它消耗热能，它就症状就出来了。就是这样。所以这样看来，他们之间是怎么样？体相跟热能不足，彼此又互为影响。所以到最后，我们治疗疾病就要怎么样？有一个整体观，不但要解决体相，还要解决热能不足。这一篇重点在哪里呢？它既然是变因，着重点，昨天是论果，当然就是疾病衰老。变因就是体相跟热能不足之间的所有诊断的问题，都在这里要谈清楚。那我们这样会分成两个诊疗体系，什么诊疗体系呢？第一个，要变的是他畜体相跟本畜体相，因为你只要变出来之后，你就知道怎么治疗了。所以我们昨天论果为什么要分症的不适感多属他畜体相，有没有？症的体力虚弱多属本畜体相，然后到状必属本畜体相，就准备要治疗。那这样说来，我们要分本畜跟他畜体相，为的是什么？治疗。原来原始点的诊断，它已经跟治疗怎么样密不可分，它就是为了治疗才去变，那所以它是一整体的，中间没有什么隔开或是怎么样，不会说辩证之后我们再来想一套方法来治疗，没有，它就很直接的，你该体相我就按推原始痛点，你本处体相我就加强内外热源，那这种变成很直接，就是省掉怎么样很多诊疗的时间，所以只要一病人来，几句话我们就可以处理了。
你这里有痛，我也不要问你几年什么，我大概就知道你这里有痛，我就肩部延时点，我就帮你做了，就是这样。然后做完，如果除非你有体力虚弱，我就先温敷啊，类似这样。所以我们这样来看，变体相是一个很重要的药题，它已经涵盖诊断跟治疗了，所以我称为诊疗合一，这是医学史上从未见过的。因为诊断归诊断，治疗就归治疗，中医是这样，西医更是如此。西医诊断更花费时间，有时候一诊断，你要全身检查就要花好几天了。那中医望闻问切是比较快，但望闻问切完，因为各学派开的药也不一样，你温病学派开的可能就寒凉药，那火神派一定开温热药。类似这样，所以诊断跟治疗常常因不同人而有不一样的治疗。那原始点不会这样，因为它诊断跟治疗完全紧密，所以从体相变体相就可以知道啊，我们应该怎么治疗了。另外，变因还有一个诊疗体系，就是变体相跟热人不足的程度，然后来治疗，因为从疾病的症跟状，还有体力的关系，你就可以推断出体相热能不足的程度。那从体相热能不足程度可以变怎么样？疾病的轻重，还有病情好转与否。那疾病轻跟重，就决定我们治疗的方针了。所以原来我们在变体相热能不足的程度的时候，我们也准备怎么样治疗？所以它又是一个诊疗体系。所以我说原始点在变因有利用两条诊疗体系，而这两个诊疗体系它是完全合一的。我说这个医学史上也从未出现，所以我们原始点不能只有单纯说诊断，你诊断做什么？就是治疗。那治疗它本来就是诊断跟治疗就结合在一起了。比如你轻症我就用按推的，你重病我就温敷的。那我们就要变疾病的轻重，从体相热能不足来变。那这两套体系我说各有优缺，我后面会再详细论述，这也是之前没有把这个讲得那么清楚。所以今天变因我说核心中的核心，因为我们原始点是从因解症嘛，那这个因的关系怎么来诊断，怎么来处理疾病，那这个我们今天最主要的内容。然后在谈这个内容之前，我们先从生命的角度来探讨，因为我们昨天一开始就说生老病死，你从一生下来，你注定要怎么样衰老，你注定会生病，然后慢慢走向死亡。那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们生命是如何来维持的？如果组织器官没有运作正常，你生命能不能正常，能不能活下来？不可能。所以组织器官都要正常运作，但组织器官它自己本身能动吗？不可能，它一定要靠什么？热能。没有热能去推动它，它也动不了。就好像有设备但没有插电，这些设备是动不了的，一样的道理。好，所以从这样来看，推动组织器官的能量，这个能量我们称为什么？热能。那所以我们就可以仔细观察，那既然生命是要靠这两个体系，就是组织器官的运作，它如果失调的一个状况，我们称为体伤。所以疾病就有两个层面，第一个就是运作失调的体伤问题，然后还有一个什么？组织器官运作供应它的热能不够的时候，我们称为热能不足的问题。那这个热能不足也是一个疾病的因。这两个互为影响，我们刚刚已经提了。所以我们简言之，我们就可以很断定的，所有疾病一定就是从这两个原因，没有其他。从生命的角度这样来探讨，也可以看得很清楚。那彼此又互为影响。那所以我们治疗疾病就不能单纯的只治疗体伤而不治疗热能，或只有处理热能而不按推，所以它变成一个整套的体系。好，那有了这样的概念之后，
我们再来看有这个图表的关系，我们再复习一下，我们再来看今天的内容就会更清晰了。生命要靠身体的组织器官运作来维持，而推动组织器官正常运作需要充足的能量，此能量称为热能。因此所有疾病不外乎源自两个层面的问题，一是身体组织器官运作失调的体伤问题，二是身体能量不能充分供应组织器官运作所需的热能不足问题。简言之，所有疾病症状皆因体伤与热能不足所致。体伤分为他处体伤与本处体伤，可直接导致症状。热能不足则可通过影响体伤间接导致症状。换言之，有症状必有体伤，身体为修复体伤必会消耗更多热能，造成热能不足。反之，热能不足也会使体伤恶化而加重症状，陷入恶性循环。由此可知，体伤与热能不足彼此相互影响，共同左右着病情的变化。所以治疗疾病必须同时解除体伤及改善热能不足。好，整段这样念下来，经过我刚刚这样解释，你们听得懂里面的意思吗？哦，这个很重要。好，那既然彼此互为影响，所以我们治疗疾病一定要同时怎么样解决体伤还有热能不足。那这个是原始点，跟中医也不大一样。中医当然也有一针二灸三用药，对不对？跟我们的处理哦，一针它就是按推原始痛点，在我们来看，那灸跟药就是外热源跟内热源。那为什么会有什么不一样？因为很少中医师啊，你去他既帮你针，也帮你开药，也帮你温灸，有没有这样的医师？几乎没有，因为我当过20年的中医师，我几乎也没有这样过。我记得啦，你开药的开药又要针，那服务已经够好了，你还要灸，那你一天做不了几个。而且温灸的时候整个诊所烟雾弥漫，你根本没办法持续下去，是种种问题。我记得有一次哈，有一个患者来，他脚踝肿痛，脚踝肿痛，现在当然我很清楚，原来肿痛是有怎么样一个状的组织受损，本处体伤，还有怎么样正的不适感，就是他处体伤，所以他是有两个。但是当时我也没有这样的经验，我就开药，开了一段时间效果也不好，那来了我就帮他扎针，扎针开药也没有效。那一天特别花心思想把他的脚解决，所以就拿艾条帮他温灸啊，因为温灸当然有效，热嘛，你们知道本处体伤，温灸当然有效。但是说实在哈，一个医师这样搞下来真的不可能。所以我发现哈，为什么中医到最后很难治重病，就是没有一个。现在中医还分科，针灸科有没有？还有分内科，那就更难了啊。其实中医它是一整体的。我拿到的执照，我们叫做一般科，一般就是什么病一般的都能治，简单讲就是全科啦。中医其实没有在分科，没有分外科内科的，但是可能因为也受西医影响，开始慢慢有这样的分法啊，这个是不对的。在以原始人的角度来看，这个越分哦，反而对中医的发展越不利，因为一个中医师一定要必备这三个技能，又会针，又会开药，又会温敷，外热炎又懂得使用，这样才能够一个整体。那我们来看，现在疾病也是因为体伤跟热能不足互为影响，你同时要解决，所以三种都要下，所以只有原始点能够同时。你看来了，我们怎么样按推，然后再来温敷，再来叫他喝姜汤，我们有没有都做到？全部都做到。所以目前来看，原始点的服务是最齐全的，所以才能够解决
任何的病，那速度又快，也是在这里。好，那我们继续来看下一段。所有疾病症状皆因他处体伤或本处体伤直接导致，而按推原始痛点可改善组织器官运作，以解除他处体伤所致之病症。外内热源则可改善热能不足，间接解除本处体伤所致之症状。所以辨明症状之体伤位置是决定治疗原则的诊断方法。好，这一段就是刚刚我们图表显示的，疾病皆由所有的疾病都由他处跟本处体伤直接导致，这个绝对毫无疑问，对不对？那问题你要分出来啊，这个症状哪一个是他处，哪一个是本处啊？所以我们在论果就开始分了。为什么要分类？就是准备治疗啊。那他处的我们就用按推来解决，那如果本处体伤呢，我们要怎么样？内外热源改善热能不足，来间接解除本处体伤所致之症状啊。那这样很显然，他处体伤跟本处体伤要不要变？一定要变，不变还真不行。好，那前面的论果你们有了基础之后就很容易变了。我们继续来看下面。变体伤位置的诊疗方法需按症状区别对待。状的体表组织受损必属本处体伤所致，目视即可分辨。症的体伤位置则他处本处皆有可能，需经按推原始痛点后是症之改善与否才能判断。哦，这个状昨天我们已经讲，像乳癌啊、黑脚阿嬷一看就知道状的组织受损，那这个必属什么？本处体伤。但症的不适感、功能混乱还有体力虚弱，最准的是要怎么样？昨天也讲过要按推有效，我们称为什么？他处体伤。无效叫做本处体伤。好，那我们继续来看下面。若有改善，则此症与患处无关，是由原始痛点所致，此原始痛点称为他处体伤。若无改善，则此症与原始痛点无关，是由患处体伤所致，此患处体伤称为本处体伤。可见对于病症而言，是先有按推原始痛点的治疗，之后才有辨病症之体伤位置的诊断，因此其过程既是治疗也是诊断。但因为病症的体力虚弱具有危险性，不适合以按推原始痛点作为诊疗手段。好，读到这里已经很清晰可见，就是变体伤位置它是按推之后有效，我们称为什么？他处体伤。按推没有效就是本处体伤啦。那这样按推的过程中是不是治疗？是，因为如果他处体伤你一按，我说九秒钟很快，如果痛点只有一个那大概就解决了，就改善了。那按推如果九秒钟没有效，属本处体伤，那就是要内外热源，那这个就是诊断了，对吧？已经你很清晰了，按了，它既在治疗，其实已经在诊断了。所以为什么我说它是同步的，同步进行哦，诊断跟治疗同步进行的道理就是在这里。那这里又进一步讲，因为病症的体力虚弱有危险性，我们昨天也念了什么病症的体力虚弱，下面会念。比如什么行动迟缓无力种种，那一看这个就不能按了。好，我们看下面。所以若要通过诊断辨体伤位置以决定治疗原则，首先需观察是否有病症的体力虚弱，如行动迟缓无力、异常疲惫、瘫痪、肌肉萎缩、暴瘦、声音微弱、面无光泽、高烧、肢体冰冷、怕冷、发抖、水肿，以及状的体表组织受损。好，也就是我们要辨体伤位置，
第一个是先按推还是先观察？哦，这个次序很重要哦，你不要每个来你就先按推哦，这个可不行啊。第一个要看哦，哦，比如他走进来很缓慢的时候，哦，你就要小心，这个一定什么热能不足了，这个要先温敷哦。哦，有些人没有经验，一看，哎，老人家行动迟缓无力，他走路摇摇摆摆，你一来你就叫他趴着吧，然后就开始坐，哎，好像不动了。再问，哎，有没有好，也不硬了。你再看，原来脸已经面无光泽，早就往生了，有没有可能？我跟你讲，有可能。所以哈，原始点绝对不能出事。我告诉各位，原始点要求的比任何的医学还要严格，因为一般做的人都不是医师，绝不能闹人命。所以这一条我特别提出来，就是你只要遇到我现在举的这些案例，你通通不能做，一定要先怎么样？先温敷。好，我们这样一个来看哈。第一个，行动迟缓无力，记得哦，走路很缓慢进来，他脚步迈不开的，一定先温敷，先喝姜汤，了解吧？然后再来第二个，异常疲惫，就是他很劳累。比如说，哦，我讲课哈，照理应该是我好不容易才来这里讲，你们应该是很专注在听才对，但是我看昨天还是有人打瞌睡啊，是吧？那为什么？因为，对啊，因为情非得已啊，热能严重不足啊，所以这个也怪不得谁啊，要不然睡觉他不可能在这里睡嘛，他可以在家里，就是因为有不得已。那这种话，这时候要不要把他叫醒？叫醒起来喝姜汤，要不要？不要啊。这时候一定要怎么样？继续让他睡，因为睡觉也是补充热源的一个方法。哦，这个我们后面重病都有讲，那就是让他睡，睡起来他有体力，就会继续听了。你干嘛把他吵起来？是吧？这个才符合人性。那异常疲惫，我告诉你，绝对最好不要揉，因为他热能已经不够，你再揉，有时候就会出问题。啊，这种情形，在台湾也发生过，就是有人已经针灸完很疲惫了，那针灸的人还不知道疲惫就是热能不足，他以为针的没有效才让他疲惫，啊，我再帮你扎几针，结果再扎，这个人就往生了，真的就往生了，所以就惹官司了，确实都遇到过，所以要小心，这里有没有什么过劳死的？尤其科技人员，就是日以继夜熬夜啊，接着工作太劳累就死掉了，就是因为累了你就要休息，结果很多人就累了还继续拼命工作，那热能耗尽就会死，所以异常疲惫是一个什么危险的讯号哦，不要小看它，反正疲惫就休息就对了啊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下一个瘫痪。瘫痪虽然没有立即危险性，但绝对不可能靠按推瘫痪就能恢复啊。肌肉萎缩也是一样啊，暴瘦，你突然间看到一个人突然间瘦下来，你几乎可以断定热能严重不足啊。那对暴瘦的人也要小心，声音微弱，讲话有气无力了，那这个一看就知道不是靠按推，要怎么样？休息温敷啊。再来，面无光泽，这个一定要解释。什么叫面无光泽？就是我们都有血色嘛，但面无光泽指的就是脸色惨白，或是发青，或是蜡黄，或是发黑。你看洗肾的人是不是发黑？是啊，还有些蜡黄，甚至全身都黄，有没有？那个也是面无光泽啊，脸色没有血色惨白。这个也是面无光泽，你一看就知道这个是什么，严重热能不足，先温敷啊，然后再来怕冷发抖，怕冷发抖就是热能不足嘛，这个也不用说。还有高烧，其实哈，本来是不想写的，但是问题这个不写还不行，因为现在西医哈对高烧它没有热能的概念，他们会采取冰敷，甚至吊点滴。我告诉各位，这是很危险的动作，
因为如果古代的中医就没有这个问题，古代一般 中医如果发烧啊，几乎都是怎么样，喝姜汤啊。关早期老人家都是教我们这样，发烧就喝姜汤盖棉被，哦，这个在《伤寒论》也有，哦，感冒，哦，太阳病，服桂枝汤，还要怎么样？如果没有好，没有发汗，再给他热稀粥助汗，有没有？再没有出汗好，再盖被子，有没有？那出汗就会好。那这个我这个影响我们历年来很深远，对中医也很深远。所以其实发烧，在西医没有进来的时候，以前也没有冰箱，也没可能冰敷的种种问题，几乎都是温敷的吧。然后也是喝姜汤助他发汗。你看为什么要热稀粥？热就是促进他循环，代谢功能变好，那这样病就会好。你体力增强了，他自然就好。但是现在不是啊，现在西医一进来，这个高烧的问题就变成一个很严重问题。他们现在是冰敷哦，吊点滴，我告诉你。那个是寒凉的哦，那等于内外都凉，所以为什么有人高烧会死掉？高烧其实不应该死的，高烧只是一个症，所以遇到这个问题，所以我不得不把高烧写了。尤其发高烧，他怎么样？一直在发高烧的时候，他是正在消耗热能，正在消耗热能。有人对高烧哈这个解释过多，有些人说高烧是好，会杀死细菌病毒，你千万不要这样想。这样讲是太乐观，也不对，因为高烧就是一个症状，就是一个疾病的症状，怎么会好？生病是好吗？这个没有这个道理，这个逻辑是不通的。所以既然发烧，那我们就要 面对这个高烧，它正在，你看身体都会消耗那么大的热能，让你身体那么热，它消耗的热能多不多？非常多。那我说，生与死是看什么？看热人，有热人则生，无热人则亡。你最后的生死一定是看热人。那热人消耗尽了，为什么异常疲惫？你要当作危险，因为他就是热人不够了，你再消耗他，他就会过量就死了。没有热人，同样高烧也是，他正在一直消耗热人的时候，你应该大量怎么样补充怎么样热人，也就内外热源一定要补充。所以古代那个是很科学的，为什么要热稀粥？要桂枝汤，桂枝汤是温的，你知道吗？就好像喝姜汤一样，然后再来没有好，再盖被子。但是现在，因为西医一进来，很多老祖宗的好东西已经被取代了，所以这个会造成我认为很严重的一个，就是甚至处理不当。为什么感冒会死人？了解我的意思吗？就是热能的问题。那这个，我最后考虑到很久，最后还是把它列进来。肢体冰冷，我们都容易变，就要盖被子。人家跟你说怕冷，你总不会拿个冰块给他冰敷吧？对不对？但发烧就会，哦，这所以特别把它提出来，就是让大家注意，还是一样，肢体冰冷也是要盖被子，身体发高烧也一样要盖被子。哦，原来是中医是这样的。所以它是以体质，而不是看症状的现象，所以这一点特别让大家了解。然后再来最后一项，水肿，记得当病人有水肿，就是一个最危险的讯号。记得哦，水肿不是好玩的哦，表示你体力已经不够，不能把多余的水分排除出来哦，那你的代谢功能已经出了很大的障碍哦。那四肢的水肿，我认为还比较轻，到了胸腹部的积水就最严重，四肢或头部水肿那个都还 OK， 记得我讲，但到了胸部跟腹部积水的时候就不好玩了，那个就我认为常常我就把它归为命危了，用这样态度来面对，所以这个我都把它归到热能严重不足。那所以你只要看到以上的这些现象都可能会威胁到生命的，你第一个一定要遵守，不要先按推。所以我说按推虽然是诊断跟治疗，但你为了安全起见，这个时候怎么样观察出来，这个一定先温敷。还有一种是什么先温敷呢？壮，
状，因为你看得出来嘛，体表组织受损，一看状，那就按推也不会好啊、哦。比如乳癌患者烂掉了，你怎么可能按推好？这个一定要怎么样？温敷，还要喝姜汤啊、哦。所以这两个先提出来。所以我们原始点第一个不是先按推哦，我们在诊断的时候是先怎么样？用观察的，先观察。那观察就可以分出它是本处还是他处，因为我们在论果的时候，正的体力虚弱，多属本处体伤，有没有？已经断。那你如果有额外的几例是他处体伤，你也不要管了。为了安全起见，宁愿误判也不会死人，对吧？误判温敷他也舒服啊，也没有说你错啊，了解我的意思？但是大部分人都是这样，有生命危险，那你就不能闹出人命来。所以只要观察到，你绝对温敷喝姜汤，然后再来按推就要小心，就是重病即止，也就是他改善了、啊、就可以了、啊、好，那这个是先观察。第二个部分，观察这些排除了之后，那以下就可以动手了、啊、所以我们是有步骤的哦。